以跟大家打招呼。欢迎收看我们家的睡前故事。欢迎收听我们家的睡前故事，我是小妹妈妈。我是小小妹妹。小小妹妹，我们最近在讲的这个搜神记啊，小朋友们听说都非常喜欢耶，大家都很喜欢有一种奇幻色彩的，有神仙啊，或是有妖怪的故事。你还记得我们前面说过什么故事吗？狐妖，对，还有嘞，是不是双胞胎啦，就是孙子啦，秦老翁的孙子啦。好，小妹用她自己的方式，糟糕，我忘记她是什么了。没关系，你只记得她的孙子那个打来打去的哦。好，也不错啦，她用她自己的方式记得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搜神故事集穿越时空的送信人要讲的故事又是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来讲卖恶鬼哦，要怎么卖呢？我们一起来听听看这个故事吧。抱抱抱抱，我最爱的爸爸，有力强壮的臂膀，就能实现所有的梦想。在南阳县城，有一个叫做宋定伯的人，他的外号叫做鬼见愁。鬼见愁什么意思？鬼见到了忧愁。就表示鬼很害怕他。鬼见愁，为什么他会有像这样子的外号呢？很奇怪，这件事情要追溯到他年轻的时候曾经发生了一件事。在那一年呢，这一位宋定伯啊，住的城里面发生了好多离奇的命案哦。只要呢超过三更没有回家的人，凌晨都会被发现像泄了气的皮球一样。什么是三更啊？大家不是听过半夜三更或是半夜三更吗？念更或更都可以。三更没有回家，第二天被发现的时候，就像气泄掉了的气球一样，扁扁的倒卧在路边，而且尸体没有任何的伤痕哦，连仵作也验不出是什么症状。仵作就是古时候的法医，就叫做仵作，他们也是负责来检验尸体到底是怎么样死掉的，发生了什么事呢？或者没有死的也可以检验啊，他身上这个凹槽是用什么东西打的，是圆圆的棒子呢，还是尖尖的木棍呢？这些仵作都有办法把它查出来。感冒也可以吗？感冒没有，那个是大夫，那个是医生负责的。好，不对不对，那仵作不是啊，这感冒到死掉了的话仵作就来了，还没死的话不是。当地呢就开始谣传这些人啊，就是干扁扁的那些人一定是被恶鬼吸去了魂魄，大家就互相告诫了，二更一过必须要紧闭门户。二更啊是晚上9点到11点，就是我跟小妹现在录音的这个时间。那古时候呢，我们把晚上分成一更、二更、三更、四更、五更。有人这样说，一更人，二更罗，三更鬼，四更贼，五更鸡。什么意思呢？好，小朋友你们想一想，晚上都是几点钟开始天会变黑？6点多。六点多，对不对？冬天的话黑的比较早，夏天的话黑的比较晚，如果是夏天的话大概差不多6点到7点，所以到七点呢就黄昏了。一更呢就是晚上的7点到9点，天地昏黄，万物朦胧。二更锣呢，敲锣打鼓的锣，就是提醒大家睡觉了。二更天呢是晚上的9点到11点，这个时候你也差不多收拾好啦，准备睡觉了。三更鬼，三更呢是晚上的11点到凌晨的1点。他们刚刚那些人不是说吗，二更就是晚上11点以前一定要赶快回家，晚上11点到第二天凌晨1点你绝对不能够待在外面。为什么？因为三更呢已经会死掉，都会变干扁扁，对不对？因为三更呢已经是夜色最深的时候了，已经是黑暗吞噬一切的时候了，所以这个时候请大家一定要回家，没有回家就会跟这个宋定伯他村子里的人一样被吸得干扁扁了。这个是古时候的故事。那三更是子时，子时呢中医说是走胆经，这个时候呢最适合睡觉啦，养你的胆。除了这个以外呢，下一个时辰也很适合睡觉，养你的肝。是什么时辰？胆跟养我的肝，不是你的蛋，养你的胆，还有养你的肝。人哪来的蛋？
四更，四更天呢是凌晨的一点到三点了，这个时候啊人是睡得最沉的时候。为什么说四更贼呢？哎呀，因为大家都睡得很熟了，小偷就跑出来活动了。四更贼这个时候请大家一定还是要睡觉的哦，因为中医说现在是走肝经，要把肝给养好啊，不然肝不好人生就变成黑白的了，这个时候要睡觉。五更鸡，五更已经要接近早上了，接近黎明了，是凌晨的三点到五点，这个时候呢鸡要准备起来叫了，人呢也慢慢的起床了。那清晨的五点到七点呢走的是大肠经。你知道走大肠经代表什么意思？大肠不是在肚子里吗？对，大肠、肺呀、胆呐、通通这些通通，对，没错。清晨五点到七点就是最适合便便的时间。那妈妈怎么没有起来？因为我比较贪睡，但是我以前早起的话，我是这个时间会便便的，没有错，这是适合便便的时间。那我们有一个听众啊，他很好玩哦，他来解读一下凌晨五点到七点会发生什么事。这位听众叫做 Alice Chu， 爱丽丝秋。他觉得呢，为什么凌晨五点到七点人都会清醒了？那个原因是因为大肠经不是只走人的大肠，还走鸡的大肠，所以鸡咕咕咕，我刚刚拉过屎了，快点来帮我把我的鸡舍扫干净，因为太吵了，鸡一直咕咕咕咕咕咕的叫，人就心不甘情不愿的慢慢起床要去清大便了。这个是爱丽丝小姐她的发想，很可爱吧？好了，总而言之呢，哎呀，二更一过必须要紧闭窗户，超过三更没有回家就会被吸扁扁了。大家都已经这样传了，可是还是有很多人他就是没有办法那么早回家。在宋定伯他的身边就有几个他的好兄弟，因为晚上跑出去喝酒，跟那个秦老翁一样延误了时辰，结果呢接二连三的就死于非命了，都干扁扁了，让宋定伯好伤心哦。但是呢找不到凶手帮兄弟报仇啊，他更生气，他痛心啊，他整天都闷在家里，每天晚上都失眠睡不着，心情不好。这天夜里呢，他实在是心情太差了，他就想要到屋外去散散心。可是已经晚上啦，我们刚刚不说晚上别再出门了吗？可是这宋定伯啊却越走越远，越走越远。正想要转身回家的时候，因为他觉得他自己走太远了，有点危险了。可是他突然看到不远处有一个人慢慢的走向他。靠过去一看，发现那个人不是用走的，他是用飘的。不但如此，那个人啊五官还有一点模糊，哎呦看不清楚他的脸，怎么回事呢？宋定伯无意之间瞥见了地上，发现在微弱的月光之下那个人竟然没有影子。等等，宋定伯就很紧张啊，心里想说，哎呦，莫非这一次轮到他碰上了吸人魂魄的恶鬼了。想到这里，宋定伯心里啊就打哆嗦，哎呦就发抖了。他提醒自己啊，对付这种恶鬼一定要镇定，要冷静才有机会可以活命。他就先镇定他的情绪之后呢，神情自若的就问对方啦，你是谁呀？结果呢这个鬼啊就很骄傲的跟他说，我是鬼。但这样自我介绍真的是很赤裸，一般人听到这句话早就吓得转身跑走了。可是呢，诶，宋定伯就看起来很轻松。这恶鬼心里想说，诶，这个人听到我是鬼怎么都不害怕呢？那你又是谁？宋定伯啊就立刻心生一计，他就对对方说，诶，很巧啊，我也是鬼。哎呀，这个恶鬼听完了之后啊就很兴奋了，他就呢赶快呢跟人家套交情，开始聊起来了。莫非你也是要来吸人类的精气吗？哎呀，我告诉你，你来晚了，之前那些笨蛋人类早就被我给吸光光干扁扁了，现在这里的人变聪明了，天一黑就早早躲到家里头不出来了。我已经在这个县城啊绕了两圈都没有找到活人，刚刚我远远的闻到了你身上有人的味道，还以为我终于可以吃一顿饱的了，没有想到原来，哎，你也是鬼啊。
哎呀，宋定伯一听，这个恶鬼怎么那么坏呢？吸了人家的魂魄，把我的朋友都弄死了，还笑人类笨。他很生气，他想啊，如果呢不把这个恶鬼给除掉的话，我们县城永远都不得安宁的，一定要把他给除了。可是要怎么除掉他呢？宋定伯呢就故作轻松地说了，哈哈，老兄啊，你的鼻子呢可真灵，我刚刚啊在隔壁县城因为吸干了一个笨蛋人类，所以我身上才会有人味被你闻出来了。我呢是打听到这个县城的人啊都喜欢夜不归营，夜不归营就是三更半夜不回家，以为呢可以来到这里饱餐一顿，可是啊听你这么一说，我只好到别的地方去了。那你要去什么地方呢？你知道哪里还有晚上在外面游来荡去的人吗？宋定伯就回答恶鬼啦，我听说啊渊县那里有一个大夜市，夜市一定很多人啊，有一些人夜市在12点多都还没回家，而且我们现在的夜市晚上还可以打弹珠啊，射气球，对不对？除了吃东西，不知道古时候的夜市怎么样。总而言之啊，一到晚上夜市呢就聚集了很多人，他们啊都玩到很晚才回家，我们有机会下手的。恶鬼一听啊，哎呀太开心了，他真的肚子很饿。哎，太好了，那我们就结伴一起去那个夜市享受美食吧。这个宋定伯胆子好大，他竟然跟鬼结伴要一起去。才走了几里路呢，恶鬼就说了，你实在是走得太慢了，我怕我们到夜市天都亮了，不如我们轮流背对方走比较快，好不好？哦，那太好了。恶鬼啊他就先背着宋定伯，结果呢走了几里路之后啊，累得啊好、哦、气都喘不过来了。恶鬼说，你这么重，你恐怕不是鬼吧？宋定伯就说啦，哎呀鬼前辈，你有所不知，我呢是刚死没有多久，我是新的鬼嘛，所以我的阳气还没有散尽，身体就比较重。接下来换宋定伯来背鬼了，恶鬼啊竟然没有什么重量，哎，宋定伯背着他走得好轻松哦。就这样沿路他们就你背我，我背你的走了。宋定伯顺便还想跟恶鬼打听一下他们鬼界都在干嘛。老兄啊，我是新鬼，不知道当鬼都要注意哪些事，请教你，我们当鬼最害怕人类什么呢？这个一般人都怕鬼，光听到鬼这个字就吓得不得了了。其实呢，很多情况都是人类自己吓自己，我们鬼根本没干嘛。那说到忌讳呢，我们鬼啊最不喜欢沾到人类的口水了，所以你要记得，万一遇到有人吐口水，你要赶快躲起来哦。啊，原来如此，谢谢你提醒我，我会牢牢记住的。哎，这个恶鬼真的很多话，把自己的弱点通通都说出来了。这样子到时候他就可以那个吐他口水。对啊，我们看看待会他会不会来这招。好，快要到夜市的途中啊，还碰到了一条河，河上面是没有桥梁的哦，他们必须要穿过小河走过去。宋定伯心里想说，哎呀，不知道鬼都是怎么过河的，怎么办呢？我必须要先看看对方的示范，我才不会露出破绽。所以他就请鬼先过河，他发现呢，恶鬼啊是从河面上点水而过，飘飘飘飘过去的，连一点那个水的水声都没有发出来哦。轮到宋定伯过河了，他没走一步啊，这个河水就发出哗啦哗啦稀里哗啦的声音。宋定伯心里想说，完蛋了完蛋了，待会我要怎么样解释才好呢？果然到了对岸，恶鬼呢就很生气地问他，你到底是人还是鬼啊？你过河的这个水的声音怎么可以弄得这么大声这么吵，跟人类渡河哔哔啵啵的声音没有两样嘛？哎呀老兄，我不是刚刚跟你说过了吗，我刚死，我新的鬼嘛，我新来的，阳气未尽，我呢还在适应鬼界的生活，真的不熟练嘛，才会发出这么大的声音，过一阵子啊，我练习久了，我就会跟你一样了，你不要这样讲我嘛。这样听你说说的也是啊，想当初我刚刚变成鬼的时候呢，也是适应了一段时间的。恶鬼觉得呢，哎，宋定伯讲话真的是很有道理的，好吧，那我就听你一言了。
啊，这个时候恶鬼呢，哎，看看时辰，我们刚刚不说一根、二根、三根、四根、五根吗？哎呦，快要天亮了，鬼紧张啦，鬼说。哎呀，快快快，我们一定要赶快走啦，万一天亮了，阳光一照，我们就会化为乌有，永世不能投胎了。宋定伯一听，哈，这不就是我想要的吗？大哥，那我背你，我脚程比较快。恶鬼也同意了，说好。他们就这样一路的赶路，终于到了夜市的入口。恶鬼就说，哎，夜市到了，你放我下来吧，我们各走各的，各自努力啊。可是啊，宋定伯却不肯放手，哎，他把恶鬼紧紧地卡在他的嘎子窝，扛在他的肩头上。恶鬼啊，被抓得哇哇的鬼叫起来了，哎，你这个新鬼是怎么回事？快点放我下来，好痛啊，放我下来。宋定伯呢，根本就不理他，恶鬼反而怕人了，怕得要死。恶鬼就说，哎呦，你这只奇怪的新鬼，求求你赶快放我下来吧，你不想投胎，我还想找一个人抓交替呢。抓交替是什么？小妹，你知道什么叫抓交替吗？就是代替他当鬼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你之前不是有讲个故事，也有类似哦，有讲过一个什么什么媳妇 掉到水里淹死的媳妇什么的民间故事。哎，宋定伯当然不会让这种事情发生啦，他死命的就抓住了那个恶鬼。到了市场上之后呢，宋定伯啊才一把把这个恶鬼从肩膀上给拽下来，用力的扔到地上。说也奇怪，这个恶鬼啊一被丢到了地上之后，立刻就变身了，变成了一只大肥羊。哎，宋定伯看了就更生气了，你这可恶的恶鬼吸了那么多人的魂魄，怪不得那么肥。宋定伯抬头看到不远处有一个卖羊肉的摊子，他心里就想说，你这个恶鬼还想要找人抓交替，我绝对不能留你害人。他就抱起了这只大肥羊，走到了羊肉摊子上了。他跟羊肉摊的老板说，老哥，我这只肥羊便宜的卖给你如何？羊肉摊的老板看到这羊那么的肥，就很高兴啦，哎呀，太好啦，我今天正缺一只羊，你卖给我吧。哎呀，这个时候呢，肥羊开始作怪了，他开始挣扎了起来，他可能想要逃跑了。宋定伯很怕恶鬼挣脱，他就对着这个恶鬼做什么？吐口水。没错，哎呀，宋定伯好聪明哦，果然马上现学现卖，对这个恶鬼就吐口水了。一吐口水啊，这个肥羊呢就不能动了。宋定伯还交代羊肉摊的老板说，这只肥羊有的时候会鬼吼鬼叫，只要对它吐口水，它就会安静。天亮喽，哇，那就已经是五更过了以后了，鸡拉屎的时间了，对不对？天亮了，宋定伯啊，终于回到了家门口，去大便。不是，他那对，可能也急了，也想大便了。但是这时候他发现屋子里面正传出了一阵伤心的哭嚎声呢。原来啊，是因为他一整个晚上没回家，家人以为他被恶鬼害死了，所以大家都啊哭得要死啊。结果嘞，现在看到宋定伯啊好端端的站在大家的面前，手里还拿着钱，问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结果呢，宋定伯就很轻松地说，我去卖鬼去了。爱哭的公主，爱生气的小怪兽，夜老看他的绵羊朋友，最后相见了没有。讲完了。我喜欢看到小彼得吐口水，不是他太好动了，吐口水是这个故事里面说的，人类如果要这个制服恶鬼的话，就朝恶鬼来吐口水。如果你在人类的世界里面对着其他人吐口水的话，你马上就要被抓起来送去隔离了，人家会说啊，新冠肺炎好可怕，他对我吐口水，所以不可以随便乱对别人吐口水啦。这个是故事哦，小朋友你们不要学，不要跟小妹一样。
还要注意一件事情，你看，如果你遇到了很危险的时候啊，你更不要惊慌了，你要冷静沉着的去思考，怎么样呢？想出方法来化危机为转机，要不然平常呢，人家说人碰到鬼啊，人一定就完蛋了，可是这次完蛋的是鬼啊，所以呢，你看，只要你够聪明够机智啊，谁都不用害怕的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今天说的故事了，是来自于《搜神故事集》穿越时空的送信人里面的卖恶鬼。我们今天呢，同样也会送听众朋友这一本书哦，《搜神故事集》。所以小朋友，你们听完故事之后，记得要提醒爸爸妈妈，要到我们家的睡前故事的 FB 粉丝专页上面去留言。听故事的这个手机上的画面啊，你把它截图起来，再贴到我们的贴文上面去，你就有机会可以抽中这一本书哦。谢谢各位的收听，小妹跟大家拜拜吧，拜拜拜。拜拜咯，我们下次见。实现所有的梦想，陪我在梦里。